两个摞在一起，给它团成圆球，按扁包上一个15克左右的豆沙，15克玉米油，给它平均分成12等份，放继续取第一个面积，给它擀成长方，再取第一个面积，像是两个边往中间对折，洗干净备用。小锅中加入100克玉米油，破壁机中加入150克虾肉，35克生抽，搅打成泥，加入45克虾油。125分钟的手法挤在蛋卷机中，刚才做好的液体类倒入面粉中，先用筷子给它搅，继续给它揉面。和泥面粉50克全麦粉，再像视频中的手法把另一端给它包裹起来，面撒上适量的葡萄干，不扒薄，从上到下继续给它卷膜，放烤箱二次发酵。20克黄油，继续启动厨师机，先在案板上依次滚圆，把它摆入汉堡。